小红帽的妈妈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红帽。大家好，我是云峰。大家好，我是鲨鱼。天气晴朗的一天，小红帽受到妈妈托付，要到海边捕鱼做晚餐。小红帽帮妈妈捕点鱼吧，今天晚上要出去。好的，妈妈。小红帽走到了海边，准备捕鱼。好了，现在要来开始捕鱼了。小红帽勾了一下，发觉不对劲。怎么钓了半天都没有鱼啊？下去抓鱼好了。小红帽换上了泳衣，下水。果然还是在水中捕鱼轻松多了。那边有一条好大的鱼哦。小红帽游到了鲨鱼旁边，拔了拔它。哎，怎么拔不动？好痛啊！你在干嘛啊？我在捕鱼啊。哎，不对，这是鲨鱼。哎嘿，我来喽！别跑！小红帽以极快的速度游走，就在快到岸的时候，小红帽的脚被抓住了。嘿嘿，妹妹，我来喽！不要啊！别怕，我来了。鲨鱼死了。你有没有怎么样？你也是来捕鱼的吗？对呀、啊，我很好，谢谢。我也是来捕鱼的，没错。但是我搬不动，你可以帮我吗？好啊，走吧。于是渔夫跟妈妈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。不对，是不是少了什么？哎，我认了，这里是餐桌上。鲨鱼把小红帽夹死。